今天我们要玩的是传说对决的蟹老板刷钱神兽和他的副官提米。如果呢，你的对手打野起手是选苏黎，建议你起手可以去乱乱他，因为苏黎前期打野非常的弱势。好了，那这里可以看到我们轻轻松松。等等，莉莉亚，你要去哪里？你找了一个闪现，然后这个闪现好像缴的并不是非常划算。我知道有人要吐槽我，不不恰恰在传说对决这个技能叫做瞬移才对哦。那今天为什么我要来介绍提米这次英雄？因为他是目前传说对决胜率最高的英雄。今天我们要玩的是，在右下角的是全服最强的出装魔王奥义，在左下角的是我这一场我要出装的魔王奥义。因为提米现在胜率非常高，如果你对你的大绝招的手感非常有信心的话，我建议你一定要玩玩看这套全宿舍提米大绝招哦，再加上他的屁哦，可以直接把对手炸到直接飞天，大绝招算一下半条血绝对没问题。在这边补充一个小知识，一定很少人知道，提米的大绝招在复活的时候是会对附近造成魔法伤害，虽然这个伤害不高，大家还是要注意一下，大概点到满是900，再加上 80% 额外的魔法加成。那为什么我会想玩玩看全输出的提米？因为提米的大绝招复活的血量也跟你的魔法加成有关系，非常高啊，258的魔法加成，我不用吗？各位，更不用说提米完美的二技能再加上一技能都可以拿来断招，这么棒的英雄，这么可爱的英雄，我真的每次呢，只要我的队友是选辅助提米，我真的是只能给你100分。他除了非常好探草丛之外呢，也能来个牺牲塔，更棒是大绝招连自己家队友都能直接复活。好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入侵野区之后呢，你一定可以看到我现在已经把对手吓得不要不要的。提米我觉得最好玩的是在官方上次优化之后呢，开启一技能的时候会有个读取指示条，它会告诉你说什么时候在放你的终极大屁的时候可以晕最久并且伤害最高哦。虽然呢有观众叫我尝试玩玩看中路的提米，但是我还是觉得提米打辅助比较强啊，中路清兵完之后呢被对手冲管就直接 GG 了，好险我的复活按的超完美哦，可惜哎呀，然后反而有逃跑，不错不错。我最近有件事情超开心，一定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最近呢我换了我的全新的电脑设备，我真的觉得人会随着年纪去改变自己喜欢的颜色，该怎么说呢？我还记得小时候我刚买电脑的时候，我一定要选那种最下趴的颜色，我要红黑色电竞色。然后呢，因为小时候爸爸妈妈给你买电脑的预算都是他们出了，所以主机壳压缩到最后只能买一个1680块的机壳。这次真的非常感谢恩杰的大力赞助，他们赞助了他们顶级的机壳 H710i， 还有海妖皇易经顶级水冷 Z713， 它是一个一体式的水冷散热器，说真的这是我第一次使用。首先恩杰的 H710i 这个机壳点中我最大的点就是它外观大方利落的设计，会让人觉得它深藏不露，它到底隐藏着什么样子的东西。如果你有在看一些跑车或是设计艺术展览的话，现在的东西都是设计简约风，要让你靠近才知道它内部有什么。这台电脑非常让我骄傲的是，我不用再把主机壳放在地上，而是我把它放在桌面上，呈现一个展示品的部分。它侧边有个强化玻璃，可以让我看到电脑现在在做什么，你有没有在偷懒，甚至里面还有一些空间可以让我放一些我很喜欢的公仔。另外搭配上它电脑的内部监控，更是帮助我提升工作效率，因为 YouTube 在上传影片的时候常常会卡住，但是呢，由于它电脑内部监控系统，可以让我知道现在电脑到底在做什么事情，是不是有在超频啊？我的主机现在到底怎么样了？尤其是这个网络监控，更是帮助我提升了工作的效率。另外，这个水冷最酷的地方是，它在水冷的中间有个圆形的液晶萤幕显示器，你可以显示现在处理器和显示卡的温度。当然，我觉得最酷的地方是，它可以自定义你最喜欢的 GIF 图片档。像我每次跟我女朋友吵架的时候，我都会直接把这个圆形的图片直接换成它，然后带它到我的电脑房跟我道歉。哦，不对，是我跟它道歉才对，差点口误。这个口误真的会让人很不一样。重点是它真的超安静，而且呢，它提供你6年的全球最长保固，在保固内只要漏水就会有损害赔偿，超酷的。在下方的置顶连结呢，有恩杰的官方粉丝团，还有他们的卖场连结。如果你最近刚好也在找电脑主机壳洁白的那种、大方的那种、利落的那种，或是呢，你刚好也在找洁白的
主机版，他们最近也出了一款全新的主机版，大家可以去他们的网站帮忙点个赞，并且去卖场稍微逛一下，说不定你在寻找已久的主机壳主机版就在网页上面。另外这次恩杰非常大方的提供了磁吸式的耳机架给大家，还有五件的恩杰的 T 恤，我现在就穿在身上，不过我没有开视讯。还有呢，布布恰恰私人提供十个传说对决710点，你可以自选造型。要怎么得到呢？首先你要去恩杰的官方粉丝团按个赞，一定要按哦，不然抽不到你。再来是对这部影片按下喜欢，并在下方留言处留言，你觉得我的新主机怎么样呢？到时候得奖会公布在脸书以及 IG 上面，记得要追踪我哦。你知道我觉得很有趣的地方是，就是做 YouTube 已经快做三年，我现在才觉得原来电脑设备真的对我那么的重要，就像传说对决装备一样。好，那我们现在就直接蹲草来佛，彻底的正面进攻。完蛋了，我直接飞错边，我刚刚是想要飞前面的敌人，结果不小心用个自动施法按到侧边的敌人了。好，那这时候我们持续的继续帮忙蹲一下对手。那我们的莫拉非常帅气的利用他的全新的台币造型秀了一段的大绝招。这个莫拉造型那时候我觉得没抽真的非常可惜，因为那个时候我正在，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突然没有抽，现在觉得很后悔哦。如果要我硬说图伦的紫电造型跟穆拉这个黄金帅气造型，我会选择黄金帅气造型。那我们现在把对面塔罗打爆之后，我发现一件事情，就是我们莉莉安和对面的苏里现在两个竟然在凯撒路继续纠缠哦。那我们不需要理他们，继续兵线推过去，我们这一场只要保护好我们的凡人就可以。哥德尔大炮很痛又怎么样，我现在提米的大炮才叫真正的痛的各位。那么推线推进去之后呢，就轻轻松松，欸，快推进去啊各位。莉莉安在断兵线，欸，真的打得蛮特别。完了完了，和平啊各位，我的队友被击杀掉了。哥德尔大杀特杀，我有没有看错，这究竟是怎么回事？阿兹卡丢了一个不知所以然的大绝招之后呢，我们就跟着莉莉安一起去把阿兹卡的屁股，把他那件身上的围兜都直接抓了。哇，我发现这一场真的是充满着台币造型，莉莉安有这个花火的超帅造型，莫拉也有造型，我们这队根本就是台币造型队。早知道我也选我提米的合金造型，没有提米没有合金造型，完蛋了，反而被刷了一波大绝招。好险这一个人他大绝招不太会开，这个安全帽机车女之后又被秒杀一次。哎呦喂呀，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啊？凡人为什么你要给艾崔斯直接贴着连打，没靠他球棒这么大根吗？好吧，没有关系，现在呢输出型的提米轻松的把对面的那个穿着抹布的阿朱卡直接杀掉之后呢，我们就跟着队友一起兵线推过去。哇，莫拉超帅，这骑着他的剑欸，这第一次看到。对面的苏里感觉有点放弃了，还在分推，比赛都要结束了你还在分推。好了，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了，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欢迎对影片按下喜欢，记得留言哦。拜拜了各位，我们明天见咯。要怎么得到呢？先对这部影片按下喜欢，还有呢在下方留言处留言呢，你觉得我的新主机怎么样，是不是非常帅，然后就可以有机会得到这个造型。到时候我会公布在我的粉丝团以及 IG 上，所以记得追踪我的粉丝团以及 IG。 好了，那我们继续来看今天这场影片吧。